70-80棵老树倒成一片，严重影响道路通行。工作人员拿着电锯锯断树木，清理路面。鹿野著名的绿色隧道受到台风强风豪雨的侵袭，许多老树都倒塌。与过去绿意盎然、路树排排站的景象实在差很大。 溪水暴涨，整个淹到路面，驾驶下道只能慢慢开。白鹿台风快闪，花莲赤科山产业道路路树整个倒塌，2层楼高的大树倒在路中央，中断道路，影响20户住家。附近居民顶着大雨赶工清理路面。另一头台76线路面布满沙石，大量泥水一泻而下，警方在现场拉起封锁线，放置3角锥警示。行方面真的是对 生活起居真的很重要嘞，那未通可交在即摆是青苔呢，本来都还是真多的。道路瞬间变成小河，积水深度达到膝盖。瞬间暴雨造成马远村耆老住户低洼地区严重淹水。 吴冈高尔夫球场的铁柱经不起强风吹袭，应声折断，倒在草皮上。平日就以左降风闻名的新竹，一家高尔夫球场受到台风影响，损失估计上百万。那这个球场稍微旧一点，所以说比较耐力就不够。台风白鹿威力惊人，带来超大豪雨量，让不少地区跟着拉警报。虽然台风逐渐远离，但民众外出还是得多加小心。